徐大姐介绍，六月初，她女儿从上海来到杭州拱墅区工作，她和丈夫也过来帮忙照顾一岁不到的外孙女儿。六月十六号，他们通过我爱我家中介看了中山北园小区的一套房子。他就说这家那个挺好的，我们进里一瞅呢，也感觉挺好的，挺好的。但是我们没看那个，没仔细检查他那个床，因为我们看这些房子都有床垫子，他这就没有。他顶上铺一层报纸，他铺上报纸呢，我们也没看。等我们把钥匙交给我们去打扫卫生，报纸底下啥没有，没床垫子。徐大姐说，合同是和房东签的，房子六十多平方，月租金4000元，押一付三，当时付给房东16000，又付了2000元中介费。发现床垫问题后，中介提出搬一张旧的过来，或者买新的。考虑过后，他们还是决定找房东协商退租。这时离签完合同还不到一个小时，房东那边说是也付了2000元中介费，最后退了14000，他们接受了，但希望中介能退一部分中介费。我说如果你要是说的有什么产生费用，你可以扣出点哈。我说那个都行，那他们就好像是就不接受我们这个。他们那俩说的给我几百块钱，我就不一个小时的时间，我就损失了4000块钱，谁都不容易。我的这个一个正常一个流程上面来说，我觉得我方没任何问题啊，这个大致怎么样？因为这个东西大家都很聪明，就是像这种跟房东签的合同，说实话，我们一般只能说就是客户跟房东那来了之后，那面谈或者你提出要求之后，我们跟房东交流，那交流没问题你才会签约啊。难道交流有问题，你会签约吗？签合同之前我们看一下这房子挺干净，完了就寻思他铺报纸吧，我寻思床怕床垫埋的，我们就没吵。我爱我家的袁先生认为，两张床上是棕垫，照片也事先发给过徐女士，他们没有责任。在徐女士提出问题后，也给过解决方案。他给我配一个，说我们这儿有，我们这我爱我家有，我们给你拿几个。我说那不行，那床垫子我不了解底细。再一个啥呢？他说给我买个新床垫子。我说新床垫子，我们有孩子，如果大人无所谓，我们有孩子，你有甲醛，我们根本就不行。现在床垫子，如果你要说床垫子，他能给我买个高级床垫子吗？买不了吧。他买的小肯定得有那个甲醛吧，对不对？首先你先了解一下床垫的组成。你说我不了不了解床垫子，我不可能。如果你家孩子如果你要买个新床垫子，你能直接给不给他用？我们给，对不对？我给用的，我们给他提供过二手的。他说有可能是他说那种情况哦，我觉得这是一种故意，也不能算故意吧，就推迟，我认为是推迟。你说真正的出现那种事情，那个床垫我们能找得到吗？经过协商，袁先生表示愿意退还600块钱，徐女士没有接受，打算通过其他途径再沟通。目前他们已经通过其他中介在附近重新租了房子，也是4000元月租金。至于床垫，他说是房子里自带的，这次好好检查过了。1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